不说你们可能不知道，游戏机要连副厂蓝牙耳机真的很困难啊。PS5 得要插蓝牙发射器才能连 ，Xbox 只能透过手把 3.5mm 转接蓝牙发射器才能配。这也看得出来，游戏厂商都想推自己的无线耳机，都想自己赚。任天堂就比较佛啦，现在直接开放蓝牙配对，给你拍拍手。不过这些游戏机走纯蓝牙连线，就会通通不支援蓝牙耳机的麦克风输入，还要另外想办法啊。这一副赛睿 Artist Nova Pro Wireless 本身支援 ANC 主动降噪、通话降噪、环境音模式，可以自定 EQ 等化器，也有空间音讯配合连接的系统，能开就能支援。多点连线则是一边连蓝牙，一边连 2.4K 无线，总共1对2。不过像是 NFC 和 Google Fast Pair 就没支援了，路力的侦测、低延迟模式、无线充电也都没有。这合理啊，定位偏向游戏专用嘛。耳机搭载 40mm 的动圈单体，响应频率、灵敏度跟阻抗大小和一般耳机差不多，讯噪比则是越高就代表不规则底噪越小声，越不容易被察觉。蓝牙制到主流 5.0 只是编码比较基本，不过也支援 2.4K 双模同时连接。Artist Nova Pro 版本有很多，如果你只想靠一副耳麦就玩遍所有游戏机，就指明 Xbox 款式准没错，因为它额外多一个微软认证，可以完美支援 Xbox。有线版也多了无线版没有的 HiRes 认证，要选哪款你自己决定。打开盒子，里面有说明书和荣耀小卡，收纳布袋里面有黑色 Artist Nova Pro Wireless 耳机一副，一个 2.4K 无线基地台 AKA 电池充电座，2条 Type-C to A 连接线，一条 3.5mm 音源线，麦克风防喷罩，700毫安时充电电池，一共2颗。耳机本体走黑色单一色系雾面塑胶材质，戴起来有点重，有点闷，耳罩能包住整个耳朵，还算稳固，舒适度蛮好的，不会夹头。冷气房戴1小时还是会流汗啊。头梁是磨砂金属和塑胶的复合构造，下面是分担重量、增加稳固性的可调整弹性带，拉伸弹性很大。耳罩也能90度翻转，方便收纳。左右两边有无段式的长度调节，阻尼蛮大的，不会乱滑乱动。耳罩由蛋白皮革构成，内面则是透气织网，外围抓着往外拔，听到咔就可以拔下来。发射单体没有额外防尘构造，要装回去也很容易，对好压一圈就装好了。两耳的磁吸耳贴转一圈抠一下就可以拿下来。一耳放电池，8秒内可以不断电做更换。另外一边有 Type-C 可以边充边听。按钮大多在左耳后侧，一颗 LED 指示灯。电源键按1秒开关机，长按4秒 2.4K 无线配对，也可以开关 ANC 主动降噪和通透模式。一个麦克风静音按键，一个音量旋钮，下方一个 3.5mm 的音源孔，插下去就强制关闭 2.4K 和蓝牙连线。麦克风可以收纳跟拉长，可以自己调整位置，按下静音红灯就会亮起来，非常直觉。媒体控制都集中在右侧后方的蓝牙开关。按1秒就是蓝牙模式的开跟关，关闭后长按4秒就是配对状态，按1下、按2下、按3下都有不同的播放功能。一颗 LED 指示灯，2个耳罩上面各有一个环境收音麦克风。特别说明一下，左耳的电源开关是跟 2.4K 联动的，右耳的蓝牙开关是专属蓝牙控制，也就是说你可以只关 2.4K 蓝牙维持启用，也可以关闭蓝牙纯粹开 2.4K 无线，当然也可以2个一起开，一边连手机语音，一边接游戏机音效，两边会同时出声。那预设闲置30分钟后会自动关机。无线基地台小小一个，外壳是金属材质，正面是单色 OLED 显示面板，一个可按压的功能旋钮，还有一个触控返回键。侧面一个电池插槽可以插备用电池，底部则有一圈橡胶防滑垫。背后有2孔 3.5mm， 一孔输入一孔输出，可以接 PC 音讯截取或外放扬声器，一般耳机也 OK。再来2个跟游戏机连接的 USB-C， 没有额外电源孔，直接从 USB-C 供电。不管是无线版还是有线版，只要是 Artist Nova Pro 都有附这么一颗。无线版叫做无线基地台，有线版叫做 Game Deck， 两边就差在有没有独立的 Deck 晶片，能不能 HiRes 解码到96000赫兹。有在听音乐的就买有线版，参考一下哦。简单来说，这副耳机单独使用的话，支援 3.5mm 有线跟蓝牙配对。那如果要用 2.4K 无线的话呢，就一定要跟这个无线基地台配对。这样你懂了没？ANC 主动降噪在蓝牙 2.4K 都能启用，不会有抽真空的头晕感。冷气声和环境底噪都降得蛮干净的，也支援通透模式，可以听到外界声音。走有线的话，这些功能都会关掉。
好，那现在就是用这副耳机用蓝牙和手机连线测试通话降噪的效果。那在大马路旁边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好，通话降噪就是这个样子，不知道感觉怎么样？现在我们用2.4T Hz 无线跟笔电连接，旁边有键盘的超级声，还有电风扇。这个就是你队友听你讲话的声音啦。加上赛睿自己的 ClearCast AI 降噪技术，来听听看，键盘声有没有消失？效果有点神奇哦，但真的有用哦。所有连接方式全部测过一轮，蓝牙配对手机跟电脑，体感延迟都有破100毫秒，都会差一拍。所以 2.4K 无线连接毫无延迟，玩游戏看影片顺溜溜。3.5mm 有线连接也是即时同步，这理所当然。简单来说，打游戏要么插线，不然就 2.4K， 不要用蓝牙。续航时间，我们同时走 2.4K 和笔电连线，再加上蓝牙配手机，同时1对2，用 Tidal 最高音质60%音量，再加开 ANC 主动降噪，从100%开始测8小时掉电25%，之后继续听歌14小时掉电50%，最后28小时40分全部断电关机，续航威猛。听到没电的电池插入无线机台旁边插槽，往下一扣就会开始充电，其实电量会显示12%，这是正常的。30分钟可以充到50%，1小时充到75%，最后全部1小时37分充饱700毫安时电量。充电15分钟，耳机可以用3小时，2颗轮流，不会电量焦虑。我们也帮你们测好 PC 跟 PS 版本的 Artist Nova Pro 和全部装置的对应相容性，有些部分资源最广全部通吃，走 USB 接无线基地台就只差 Xbox 需要有认证的版本才能支援，蓝牙部分只有 Switch 行动装置和 Windows macOS 才能完整配对 ，PS5 和 Xbox 2台游戏机就无法直接配对蓝牙了。再来测试 PC 空间音讯支援度 ，Dolby Atmos、DTS Headphone X 跟微软 Sonic 3大家全部通吃，玩游戏跟 Netflix 都会点灯，手机如果有支援 Dolby Atmos 也一样吃得到哦。虽然赛睿自己也有 VSS 虚拟环绕音场的设定引擎，不过套用杜比家的就非常好用，玩游戏环绕感十足啊，音场也会扩大，弹道轨迹飞过去可以感觉得到。现在测试 PS5 游戏机支援度，无线机器台走 USB 插上 PS5， 再到声音输出装置找到 USB 耳机组，就代表连接成功。将透过基地台走 2.4K 无线传输，耳机可以听也可以讲，麦克风正常使用。索尼独家的 3D 音效也可以开哦。不讲透过基地台，也可以直接走 3.5mm 插手把，一样可以开 3D 音效，但是音质会破破的。而且走 3.5mm 也无法透过耳麦语音输入。总结一下，这些都是我们测过 PS5 的连接环境，3D 音效和耳麦支援性一看就知道，最好的解法还是透过无线基地台走 2.4K 无线传输，音质好又不延迟是最佳选项啊。无线基地台直接转就是音量调整，按压切换成 Chat Mix 调整游戏音效和聊天音量比例，这超级好用。长压旋钮可以到主选单，几乎所有功能都靠这台控制。这个旋钮的最大缺点是没有阻尼回馈，常常转过头。EQ 等化器有4大类型，再加一个自定 EQ 可以用。赛睿 GG 软体条或在无线机台上面直接转都会同步联动。自定 EQ 总共有10个频率，加减20段。那这些设定能套用在游戏机或电脑都可以。赛睿 GG 这个软体整合赛睿所有电竞周边。里面的 Sonar 页面就是混音界面，厂商已经做好3A 大作的 EQ， 可以直接套用。麦克风这一页重点就是打开 ClearCast 的 AI， 降噪效果极爆昏啊，记得要开。以上这些功能都是电脑限定哦。如果你是 PS5、Xbox、Switch、PC 通杀的臭仔仔，不用多说，直接认明 Xbox 认证款准没错。一副耳机4G 全制霸，这也是少数有1对2双模连胜同时出声，可以让你一边连手机赖聊天，一边玩游戏的电竞耳机啊。最大缺点是这副耳机调音中庸，预设的 Flat EQ 听音乐还可以，玩游戏超平淡，不痛不痒啊。记得要到 GG 套其他 EQ， 就像新力说的 ，EQ 不会调，音质不会好。
最后再强调一次，玩 game 不要用蓝牙，走 2.4G 无线才能兼顾低延迟和高音质。我是科技有医生，这是让你打 game 更爽、更环绕的赛睿 Artist Nova Pro Wireless。拜拜。